各位，雨下的超大的，还好我已经回来了。其实刚才还有出去外面走一下，结果呢，我犯蠢，我不知道自己设定到慢动作，所以拍的所有的影片呢，全部都作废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明天我还在这里，那还是会出去走走。好，那今天就这样啦。我们明天、后天再见喽。